为什么每次约会你又是买单又是陪笑，忙活了大半天，最后还是一个人开车回家，连女生指甲盖都没碰着？是因为你长得寒碜，还是你不够努力？都不是，是因为你少了一招最核心的临门一脚。想翻盘，你就得学会2个字：牌坊。很多哥们儿一到约会快结束，看气氛到了就开始犯浑，嘴里蹦出来的话全是时间还早，要不去我家坐坐。我告诉你，这话一出口，你前面哪怕表现得再像个绅士，这一刻在女生眼里，你跟路边的色狼没区别。你直接把人逼到了墙角，让她没法答应你。为什么？因为女人最在意的是她必须得觉得自己是个正经姑娘。你这么直白，她要是答应了，她怎么看自己？她会觉得自己在倒贴，在轻浮。所以你得给她一个理由，一个能让她自己说服自己的借口。这个借口就是我说的牌坊。你要做的不是发出邀请，而是抛出一个她无法拒绝的诱饵，顺便展示你的高价值。如果她是吃货，别说去坐坐，你说，你上次说那家排队的招牌菜，我复刻了一遍，味道起码还原了90%，你要不要去帮我品鉴一下，看我是不是吹牛？如果她喜欢音乐，你就说我刚练熟了你最爱听的那首歌，吉他弹唱版还没人听过，你要不要当第一个听众？发现了吗？你的目的她心里跟明镜似的，但她会想，我只是去试个菜，我只是去听个歌，我又没想干嘛。这就是高情商，你给了她台阶，让她能心安理得的跟你走，同时还展示了你会做饭、有才艺、懂生活。这种博弈不叫套路，这叫体面。懂行的兄弟句句都是台阶，让女生走得舒舒服服，最后陷进去了还觉得你懂她。另外，视频里不方便讲的我都放在长视频里了，从陌生人到女朋友，全流程讲解，细节到每一步该做什么，每句话该怎么聊，我都讲透了。想看完整教学的兄弟，直接去我主页看长视频合集。